2009年8月8日，中度台风莫拉克侵袭台湾，一连四天豪大雨，将台湾一年份的雨量骤降在南部地区，水灾共造成678人死亡，农业损失超过新台币164亿。为此，政府召开国家安全会议因应。8月8日是台湾的父亲节，许多民众选在这一天全家人团聚，但也造成多起全家罹难的悲剧。台湾南部与东部县市南投、嘉义部分地区遭受严重水患，道路桥梁损毁，地基流失，造成许多同胞生命财产的损失。看到同胞遭受如此苦难，一贯道全体道亲秉持人力己力的精神，由一贯道总会发起各族各姓一同投入救灾的行列。灾后第二天，道亲们即深入灾区发送受难同胞所需物资、热食、便当，并动员全省道亲、大专青年志工协助清扫家园，与受灾同胞共同度过艰难时刻。水灾过后，校园满是泥泞，教室、课桌椅全是厚厚的一层泥浆。开学即将到来，为了让学生能顺利上学，志工们在大太阳底下努力一铲又一铲，一桶又一桶地将泥浆清出。家具毁坏，家中满是泥土，志工一户一户协助受灾户清扫家园，搬出损毁家具，希望受灾户能早日回归正常生活。至2009年8月24日止，一贯道共设置12个赈灾中心、45个物资站，从事医疗、义检、安置灾民、物资收集、发放便当以及清洁服务。连续2周的时间，一贯道道亲共动员95000多人次，更从道场动用新台币6000万元的物资及善款，直接帮助灾民。